Hello，同学们好，欢迎来到吴老师的汉语课堂。今天我们要学习第11课，剩下的课文，课文2、课文3和课文4啊。我们来一起看一下。第一个，会议，会议，结束，结束，忘记，忘记，空调，空调，关，关，地铁，地铁。请同学们读一读啊，请同学们读一读。我们看一下第一个词会议啊，会议就是开会，开会啊，开会，然后开会议，对不对？开会议啊，会议。好，第二个生词结束啊，结束就是我们的课结束了啊，我们的课，我们的 HSK3课结束了吗？还没有，对吗？现在我们还学第11课，我们学20课，学完了就结束了啊，结束了。好，我们看一下下一个空调，哪个是空调呢？A 啊，A 就是空调，空调我们说一台空调啊，一台空调，一台空调。一台空调啊，一台空调。下一个灯啊，灯。词典，词典。地铁，地铁。很简单啊。我们来看一下会议啊，会议。我们的量词是一场会议啊，一场会议，一次会议啊，开一次会议，开一场会议。会议一直开到晚上，一直开到晚上，从早上一直开到晚上，一直就是没有停啊，一直没有停。今天的会议谁主持？主持哪些人参加？他们的会议他主持啊，他主持。嗯，就是他说我们今天会议要做什么，做什么，做什么，谁要做什么啊？我们以后要做什么？这是他主持。参加会议就是来听会议的人，来说自己想法的人，这个是参加会议啊。主持会议就是他在这里说，我们今天会议要做什么，做什么，谁要做什么。参加会议就是你去听啊，听主持会议的人说，然后再表达自己的想法啊。会议，一场会议，一次会议。开始，结束。嗯，你什么时候开始跟老师学 HSK3呢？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跟老师学 HSK3呢？那我们的课什么时候结束呢？请大家坐好，会议马上就要开始了。请大家坐好，会议马上就要开始了。这学期快要结束了，这学期快要结束了。你来晚了，比赛已经结束了。考试结束后，请大家等一会儿，老师有事情要说。好，我们来读一遍今天的生词啊。开始，结束，会议，一场会议，一次会议，会议一直开到晚上。今天的会议谁主持？哪些人参加？请大家坐好，会议马上就要开始了。这学期快要结束了，你来晚了，比赛已经结束了。考试结束后，请大家等一会儿，老师有事情要说。我们看今天的语法，数字加左右。周末我一般10点左右起床，十点左右可能是9:55、9:56啊，9:55，
9:56、9:58，也可以是10:02，可以是10:05，就是比10点少一点点，左少一点点，右多一点点，对吗？我们看啊，左右左右，这是十点左边就是少一点点少一点点，左边少一点点，右边多一点点，10点左右，就是可能还没有到十点，9:55、9:58，也可以是10点以后，也可以是比十点多一点点，10:01、10:03、10:05。那10:20还是10点左右吗？哦，不是不是，我们只能少一点点或者多一点点只是一点点，不能很多不能很多，好不好？好，下一个，我们公司有500人左右，我们公司有500个人左右，可能是490、495、501、502500人左右我们公司有500人左右。王经理2点左右来了个电话，两点左右比2点少一点点，可能比2点多一点点。好，小孩子1岁左右会走路，一岁左右可能还没到一岁，可能一岁多一点点，一岁左右会走路，明白了吗？左右数字加左右。那同学们，你们觉得老师几岁呀？老师多少岁？30岁左右，是不是？好，下一个我们来看一下左右关结束会议这几个题，我们怎么做呢？音乐会什么之后，我们一起去饭馆吃饭吧。音乐会，结束之后，我们一起去饭馆吃饭吧。结束音乐会完了以后，对不对？今天的会议是几点开始的？下午2点左右。下午2点左右。太冷了，把空调关了吧。太冷了，把空调关了吧。我们来一起读一遍音乐会结束之后，我们一起去饭馆吃饭吧。今天的会议是几点开始的？下午2点左右。太冷了，把空调关了吧。我们看一下今天的生词第一个会议，什么会议？一次会议，一场会议。下一个是什么？结束结束，开始，开始，结束。忘记，你们忘记老师了吗？好久不见，你们忘记老师了吗？没有下一个空调，什么空调？一台空调。下一个关，关的反义词是开开关，开关。下一个地铁，地铁，坐地铁，乘地铁。我们来看一下课文2，听老师读。在会议室，会议结束后，别忘了把空调关了。好的，王经理2点左右来了个电话，他已经到北京了。是的，他正坐地铁来我们公司呢。等他到了就告诉我。好，同学们读一读好，周经理让小丽做什么？周经理让小丽做什么？会议结束以后，别忘了把空调关了，对不对？嗯，那小丽说：“好的，我会把空调关了把空调关了。”嗯，
那王经理2点左右来个电话，说什么呢？王经理到北京了吗？哎，王经理正在坐地铁来我们公司。王经理现在在做什么？现在在坐地铁，是不是？王经理坐地铁到公司啊，坐地铁到公司。周经理说：“等王经理到了就告诉我啊，等王经理到了就告诉我。”好，现在周明、小丽和王经理都在会议室吗？王经理还没有来，是不是？王经理还在哪里？王经理还在地铁啊！王经理还在地铁。王经理2点能到公司吗？王经理两点能到公司吗？不能啊，他只是2点左右给他打了一个电话，2点左右还在地铁打电话，那2点左右能到公司吗？啊，不能啊，不能。王经理坐地铁来公司吗？对啊，王经理坐地铁来公司。好，课文2很简单啊，我们再读一遍。会议结束后，别忘了把空调关了。好的，王经理2点左右来了个电话，他已经到北京了。是的，他正坐地铁来我们公司呢。等他到了就告诉我。好，有没有问题？我们来看课文三啊，课文三，生词双双，筷子筷子，啤酒啤酒，口口，瓶子瓶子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啊，第一个，一杯啤酒啊，啤酒知道吧？啤酒，你们爱喝啤酒吗？你们的爸爸爱喝啤酒吗？3双筷子啊，1双筷子，2双筷子，3双筷子。我们还学过3双袜子，是不是？袜子、筷子，一个瓶子。1双袜子，1双手，2双筷子，3双鞋子。口，这个是我们的嘴巴啊，张开口。我现在不饿，一口饭都吃不下。一口饭都吃不下，想吃饭吗？不想吃。渴了吧？先喝一口水吧。他会说一口流利的汉语。我家一共有3口人。好，还差就是少，这里还差，这里少1双筷子，你去拿一下。我们有5个人，5个人，这里只有4双筷子，4双筷子，是不是还差1双筷子？还少1双筷子啊？这里少1双筷子，还差一个人就可以出发了，少一个人就可以出发了。我想买这件衣服，但是还差30块钱。钱不够，对吧？还要30块。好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题怎么做，给大家1分钟想一想啊。这种咖啡特别好喝，快来喝一口吧。桌子上有一个瓶子，是谁的？我只有23块钱，还差5块钱。拿2双筷子就可以了。今天你爸爸不回来吃饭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第一个双，1双筷子，1双袜子，1双鞋子，筷子，筷子。好，下一个啤酒，
一瓶啤酒，对不对？一瓶啤酒。口，一口酒，一口水。说一口流利的汉语。你家有几口人？瓶子啊，一个瓶子，几个瓶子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课文三。我们来课文三，老师先读。还差一双筷子，你去拿一下。今天怎么做了这么多菜？今天是你爸爸的生日。真的啊？我把爸爸的生日忘了。那我们今天喝点啤酒吧。医生说你爸爸一口酒都不能喝，别让他看见酒瓶子。好，请同学们读一读。好，那今天为什么做了这么多菜呢？妈妈，妈妈今天为什么做了这么多菜？因为今天是爸爸的生日。儿子是不是忘了爸爸的生日呀？哎，对，忘了爸爸的生日。那儿子说：今天是爸爸的生日，喝点儿啤酒吧。”但是妈妈说：爸爸不能喝酒，别让他看见酒瓶子啊，因为医生说爸爸一口酒都不能喝，别让他看见酒瓶子啊，所以一口酒都不能喝。”好，这篇课文，今天是爸爸的生日，对吗？对啊，他们今天要喝点酒吗？儿子说喝，但是妈妈不让，所以今天喝酒吗？不喝酒。爸爸不喜欢喝酒，对吗？爸爸非常喜欢，但是医生不让他喝啊，不让他喝。好，我们再读一遍课文三，好不好？还差一双筷子，你去拿一下。今天怎么做了这么多菜？今天是你爸爸的生日。真的啊？我把爸爸的生日忘了。那我们今天喝点啤酒吧。爸爸说，医生说你爸爸一口酒都不能喝，别让他看见酒瓶子。有没有问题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课文四啊，课文四，我们看一下第一个生词，笔记本、电脑，笔记本电脑。第二个电子邮件啊，电子邮件，习惯，习惯，习惯可以是一个名词，习惯是一个名词，可以是一个名词，也可以是一个动词啊，动词。早睡早起是一个好习惯，habit，早睡早起是一个好习惯。那我们要养成好的学习习惯，我们要养成什么样的习惯？我们要养成上课以前预习，上课以后复习的好习惯。我们要养成记笔记的好习惯，我们要养成早睡早起的好习惯。养成什么样的习惯？习惯我以前不喜欢用电脑学习，我以前不喜欢用电脑写字，现在我习惯了，我习惯用电脑学习和工作了。我已经习惯用电脑学习和工作了，习惯，习惯。我已经习惯用电脑学习和工作了。他已经习惯在中国的生活。他刚刚来中国的时候，吃不习惯。
天气不习惯，什么都不习惯，但是现在他已经习惯在中国的生活了。我不习惯吃饭的时候聊天啊，我不习惯吃饭的时候聊天。我还没习惯戴帽子，习惯不习惯？习惯可以是一个名词，什么样的习惯？好习惯、坏习惯，养成什么样的习惯？习惯还可以是一个动词，习惯做什么，不习惯做什么，没习惯做什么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第一个，你下课后常常做什么？我下了汉语课，习惯去图书馆。这个笔记本很贵吧？还好，4000块左右啊，4000块左右。好，第一个笔记本电脑啊，笔记本电脑，笔记本电脑，电子邮件啊，电子邮件，发一封电子邮件啊，写一封电子邮件，写一封电子邮件，发一封电子邮件，写一封电子邮件，发一封电子邮件。写一封信啊，写一封信，发一封信，习惯，好习惯，坏习惯，养成什么样的习惯？好的，今天的生词很简单，我们来看一下课文4。这个笔记本电脑我去年买的时候要5000块左右，现在便宜多了。我想把这个电脑卖了，再买一个更好的。现在我每天起床后的第一件事就是打开电脑，看电子邮件。我已经很少写信，也很少用笔写字，已经习惯用电脑来学习和工作了。哪一天突然没有了电脑，我们怎么办呢？好，请同学们读一读啊。好，这台笔记本电脑它买多少钱？5000块。现在还要5000块吗？不要了，现在比5000块便宜了，现在可能4000块、3000块，对吗？因为现在便宜多了。那他想把这个电脑卖了，再买一个更好的，对不对？他为什么需要电脑？因为他已经习惯用电脑学习和工作了，因为他很少写信，很少用笔写字，已经习惯用电脑学习和工作了。好，同学们，你们习惯在网上跟吴老师学习吗？习惯了，对吧？好的，好，我想买一台新电脑，对吗？对啊，我习惯用笔写字，对吧？不对啊，他习惯用电脑打字，我不能没有电脑，对不对？对啊，非常好。我们再读一遍课文啊。这个笔记本电脑我去年买的时候要5000块左右，现在便宜多了。我想把这个电脑卖了，再买一个更好的。现在我每天起床后的第一件事就是打开电脑，看电子邮件。我已经很少写信，也很少用笔写字，已经习惯用电脑来学习和工作了。哪一天突然没有了电脑，我们怎么办呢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练习，大家看一下怎么做。音乐会就要开始了，先生，请您把手机关了。好的，我马上关。请问还有多长时间开始？还有5分钟左右啊，谢谢，谢谢。第二个。
你今天打算几点睡觉？10点半左右。睡觉以前，别忘了把牛奶喝了。没问题啊。昨天谁是最后一个离开办公室的？是我。我昨天是1点左右离开的。你是不是忘了把空调关了？对不起，我以后一定不会忘关空调的。好，你下午要去见小刚吗？对，我下午，嗯，怎么去他那里？习惯去他那里，对不对？我下午习惯去他那里。你可以帮我把钱还给他吗？没问题，我帮你还给他。同学们，对了吗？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生词，周，周末、周日、周六、周一，这个是什么？调，空调，对吧？调高一点，把空调温度调高一点，调低一点。还，还书，还钱。这，这里，这儿，这个。借，借钱。借手机。错，对错，错误。关，关手机，关灯。天，白天，一天。快，快跑。快慢，快慢。快，筷子。好，有没有问题，同学们？嗯，没有问题啊。好的，我们今天就把第11课学完了。第11课的语法比较难，但是生词不太难，请大家下课以后把第11课复习好，预习第12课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今天就学到这里。有什么问题可以在评论里面问老师。喜欢老师的视频，可以为老师点赞、评论、转发和关注，让更多同学跟老师一起学习，好不好？我们下节课再见，拜拜。